难道我真的是表妹说的眉心？我要钻石没反应，蓝晶石没反应，再来一颗钻石还是没反应，我都怀疑是不是我买了假的幸运挖掘了。好在身边的铁矿金子爱我，转角遇到爱，一颗闪亮的钻石又出现了。好险好险，下一石挖一挖，还真的都是岩浆呢。天灵灵，地灵灵，还是一颗钻石。表妹怎么来了？快跑！哎，你个眼泪手，怎么挡住我去路啊？走吧走吧。谁呀？这么没有公德心，乱扔水泡。对对对，也不知道是谁乱扔东西。上面怎么什么都没有啊？我必须赶在小表妹面前，不然钻石都被她拿走了。野人和包包蛋，走开走开走开！前面还有包包蛋啊，我还是多远一点吧。哎，又发现钻石了。虽然挖掘幸运没有声响，但是这一颗一颗加起来，总比表妹多得多了吧？哎，两颗钻石，那这么加起来就一定能够超过表妹了。我先把周围的挖一挖，反正表妹不在，肯定没得抢。这两颗，哎，生效了耶！一共三颗钻石，那多一颗总比没有的好呀。左右两边都是岩浆，也不知道有没有钻石，还是不冒险了，换个地方。哎，这四周又是崭新的地方。可怎么到处都是电石呢？只能够往里面走一走了。铺电石过岩浆，前面的岩浆隧道，我隐隐约约的看到有钻石闪耀的光芒。从边上过去，你们看，就在墙边，是一颗闪亮亮的钻石。哎，这附近都是岩浆，我得放点石头上去，万一掉进岩浆可就亏大了。表姐，你快来，我有一颗钻石在岩浆里。你自己挖，惨了，没有石头，只能用土块了。我的钻石呢？表妹，你又把我的钻石挖走了，你从实招来。表姐，你冤枉人，明明是你看错了，不肯帮我挖岩浆里的钻石就算了。哪里哪里，反正多一颗你也赢不了我。走吧走吧，就是这里呀、啊、不就冒了一点岩浆吗？四周都放上土块不就搞定啦。表姐，你不会是想挖走吧？我才不是你嘞。好了，你挖吧。表妹这什么运气，又爆钻石了。没办法，我可是钻石小公主。还小公主，咱们快点回去吧，时候不早了。这上面怎么还有矿洞啊？哇塞，是钻石，是表妹，我赶紧挖走。又是一颗钻石，我怎么就这么倒霉啊？两个人回到家里，是时候看结果了。一边一个箱子，表妹，你这个我放在树底下，25个金子，80个电石，48铁矿，还有11颗钻石。看就知道是我赢了，让我看一下表妹的。表妹，您去那里看一下我的吧。什么？却有13颗钻石？刚刚一共挖走了我2颗。那这样说来，那这些钻石是我的了。不过铁和电石少了些。算了，还是让表妹挣吧。表姐，是我赢了。哎，表姐，不对啊，你把我钻石拿走了。